在2018年，我们影视飓风频道做了一个重要的决定，我们从使用了6年的剪辑软件 Premiere 转向了达芬奇这个软件来进行我们视频的剪辑。这掐指一算，到现在已经过了7年的时间，我们构成一套自己完整的工作流。但是如果到今天你问我说 Tim， 我是不是应该像你们一样学习剪辑软件，达芬奇是最好的，我发现我是没有办法给你一个准确的答案的，因为我们的决策是在很早以前发生的，更多是一个行业的惯性，并不代表 Premiere 就做不了我们的视频。但像极客湾，他们就是一个很好的案例，他们也和我们一样产出大量大量的视频，但是工作流和我们是完全不一样的。那我知道还有别的 UP 主可能会用 Final Cut 这样的软件来剪辑，但是说到底只有苹果能用，受众占比会更小一点。所以这个视频我们会更多专注在前面这两个软件之上，和你一起辩证的来看一看，在2025年，如果你在工作的闲暇时间或者暑假想要学一门剪辑软件，技多不压身，到底学什么会比较合适。那在达芬奇和 Premiere 正式开始对决之前，我想先来和你撇开日常的功能，我们来看一看这两个软件在2025有没有一些离谱的功能，或者说绝对的杀手锏是对方没有的。那首先是 Premiere， 这两年它的重点一直都放在 AI 上面，尤其是生成式的 AI， 比如你素材剪辑到一半，你发现素材不够长或者不够用了，在别的软件里面你会再去找另外一条花很多的时间。但是在 Premiere 里，你现在会发现它多了一个贼离谱的功能，你往后拉一下，本来没有的素材这 AI 帮你直接生成出来了。这个听起来巨扯，但是生成的效果你可以看一下，你能分辨出哪边是实拍哪边是 AI 生成的吗？那除了个别的时候，你看像这样会露出一点马脚或者光线突然跳一下，但是别的时候哪怕是我自己的眼睛来看，我几乎都觉得它可以以假乱真了。但是问题就来了，我想你应该听说过 Premiere 这个所属的 Adobe 公司，他们的软件本身就要收费对吧，但这个 AI 生成系统它是独立付费的。Adobe 虽然会送你一些积分让你可以试用几次，但是如果说你经常要用，我们帮你换算了一下，这个功能每秒钟是5块钱人民币，所以你会愿意买吗？讲真的，我觉得视频生成至少是 Premiere 比较特殊的一个功能点，会让你哇一下，临时救救急还不错。但是它真正好的不收钱的功能是什么？我觉得是 AI 剪曲子。这个功能早几年前就有，但是现在已经很成熟了，你只要输入时长按一下回车，这就是结果。你觉得你能听出来它是个剪辑点吗？我觉得比起行家来说，那可能稍微差一点。但是对于普通剪辑师，比如我自己的话，我觉得它剪的能力比我要快太多和准太多了。那虽然 Premiere 别的方面很多操作，难免有时候会让我想给它竖一个小的钟，算了。但是这个 AI 功能，小拇指，我觉得是值得给它竖一下的。那么现在我们看完了 Premiere， 我们再来看看达芬奇有没有什么独门绝技，当然是有的。达芬奇这两年我用下来最离谱的功能就是 AI 方面的抠像，这个神奇遮罩。有的时候你会看到我们的视频会把字放在人的身后对吧，以前这个效果要在 AE 软件里面手动一点点去把人抠出来再把字放下去，但是达芬奇你看就这样划一笔，啪，你人就被抠出来了，而且渲染速度超级快，咻一下就渲染完了，跟踪也是一点不带跑偏的。甚至今年他们还开发出了这个二代版本，你只要这样点两下，好了，这个快速移动的东西像这种它都可以识别出来，这个我觉得真的算是达芬奇的一个真正意义上的黑魔法了。那另外一点就是音频处理方面的，那如果说 Premiere 擅长的是改变声音的长短，那达芬奇最近刚刚更新的这个 AI Voice Convert 超级离谱，它重点放在了替换声音上面。我给你举个例子，比如说李思维的声音就可以换成我的，那不说完美的话，但是如果我的题，我相信你应该不会注意到刚刚这个声音其实是我发出来的对吧。而且更离谱的一点就是，哪怕我是在录音室里录的，李思维在室外，他也能够把你的声场还有声音环境给复制过去。如果遇到临时的出差，公司的人用这个 AI 来补录我的几句旁白，先给甲方看一下，我发现超级管用。但是我得向你承诺，频道之前的那些节目除了刚刚李思维那一下，别的都是我自己亲身录的。总之这就是两家的独门杀手锏。那这时候我们要进入我们的第二个议题，这两个软件听起来都很棒，但是使用起来无论是金钱方面还是学习方面有什么成本呢？
达芬奇和 Premiere 在使用成本上可以说是走了两条完全不同的道路。 Adobe 公司走的是订阅制，你没办法买断，在国内操作起来甚至会有点复杂，因为 Adobe 的收费大多交给了代理商来运营，所以它的价格你会发现非常不清晰。一般来说每个月要收你两三百块钱，如果你要买 Adobe 的全家桶那就会更贵，一年大概要收你5000多块钱。而且因为数据安全的问题，很多 AI 功能目前是用不了的，如果你要买的话你必须要注意这一点。那相比之下，达芬奇的优势这时候会变得很明显。首先它有免费版，你可以完全零成本直接用 4K 剪辑，基础调音调色，那也基本上都是够用的。那如果说你想要用更进阶的功能，那你可以花2500块钱明码标价买这个叫做 Studio 的版本，解锁一些更高级的效果，像降噪还有刚刚说的 AI 工具。而且这些 AI 工具大多都是本地化的，再加上它是终身制的，所以国内你也可以用它。那这时候肯定有朋友会问了，那也许我可以自己想办法，就是不付费的来使用这两个软件，会有什么明确的问题吗？那我可以告诉你，国内这些软件厂商它不会针对你一个学生，但是一旦你进入社会进入企业之后，你会有比较大的概率被盯上，那甚至会有相当大的概率你会收到律师函，包括我们公司自己也多次收到代理公司的检查，就是会给你个律师函，让他检查你到底有没有使用盗版的软件。所以你要明白，为软件付费基本上在职场上是一个必要的行为。那前面的信息讲完，即便 Adobe 看起来非常的黑心，光一年的订阅费就可以买下两套的达芬奇，没有任何的性价比，但是我们这边讨论的其实是一个 Adobe 的全家桶，你会有 Premiere、 After Effects 各个软件是隔绝的，但是它的操作逻辑和 UI 界面是基本一致的。而达芬奇它是靠收购各家软件公司合并成了一个巨大的软件，这导致结果就是它各个面板的操作逻辑是完全不同的。比如说剪辑界面是这样的，下一个界面你就懵逼了，它不是一层层叠轨道了，它变成了一个节点式的软件。那你切到音频，它又变成了一层一层的轨道，到了调色又是一个节点。所以达芬奇给你的感觉就是隔行如隔山，反正我到现在几乎没有见到过任何一个人可以同时掌握达芬奇里面所有的面板，也许有很少数的人吧，但是我基本上没有见过。但是在 Premiere 这个 Adobe 的生态里面，我见过非常多的人能够同时掌握 Premiere、 AI、 PS、 AE、 Audition、 Lightroom 各种各样，你的成长上限会比达芬奇要高不少，而且教程真的很多，这也很重要。那讲完了特色功能、价格、学习成本，我们差不多该从使用体验上来讲讲 Premiere 和达芬奇到底怎么样。所以差不多是时候让我们的好朋友极客湾来出场，让他们真正的基于实际的经验来介绍一下用 Premiere 的公司是什么样的。我是极客湾的云飞。那我们频道从一开始，也就是9年前就在用 PR 了，直到今天从来就没换过。那为什么一直坚持用 PR 这个软件呢？绝对不是因为我们喜欢 PR， 而是因为我们离不开 AE。我们的视频需要做大量的 MG 动画和图表，才能把一些很抽象的技术概念啊，还有各种枯燥的数据给可视化了。那很不幸，这个世界上最优秀的动效软件 AE 就是 Adobe 做的。那作为同门软件， PR 项目里是可以直接动态链接 AE 项目的。比如我要改这里的某个合成呢，我 AE 里动完它不需要渲染， PR 里就会直接更新，就非常的方便啊。那最后等 PR 输出视频的时候呢，就会把这些 AE 特效给一起渲染掉啊。那除此之外， PR 还有很强大的门板能力，更好的文本功能，还有庞大的插件库。虽然达芬奇的插件生态也在慢慢的完善，但还是没有像 PR 那么的全能啊。然而这个全能它是有代价的，就是性能。PR 的性能优化那真的就是一坨屎啊，10年了，我们每一年都用顶配 PC 剪辑，但是性能从来就没够用过啊。相比之下，达芬奇的性能真的是会好很多。我们测试了一下，同样一个2分钟长度的多轨项目，同样的预设导出 4K， PR 要渲染5分多钟，而达芬奇只要不到3分钟啊。这个 PR 还有一个老大难的问题，就是稳定性。大多数的稳定性问题应该都是配置不够强导致的，尤其是爆内存、爆显存是很多 PR 稳定性问题的罪魁祸首。我们现在3台后期的主力机大概是这么样的一个配置，你其实可以看到我们内存和显存都是拉得非常非常满的。我们之前用4090显卡渲染的时候呢，好几期视频都爆掉了24G 显存，
这个时候想要正常出片就只能预渲染或者分段渲染了。最后啊，我们是被逼无奈换了48G 显存的 RTX 6000A 的，这下就再也没爆过显存了。如果你也要给 PR 和 AE 配电脑的话呢，可以不像我们这么高配，但是大方向还是差不多的，就是大显存的 N 卡加上大内存再加上 CPU 带核显的 PC。 那么以上就是我们频道用 PR 的一些心得吧，希望能够帮到你们。那么现在回到 Team 吧。哎，所以你看我不用 Premiere 还是有点道理的，对吧？其实云飞也讲了，就是它实际投入的硬件成本算下来未必会比苹果的生态要低。所以本质上我觉得达芬奇它确实有些非常先进的想法，像我们用它很明显的感知就是它独有的这个快编界面其实很不错，这个剪辑逻辑非常适合曾经做过直播或者电视台的人。而且达芬奇的讲究的点在于它一般会结合一些硬件帮助你做得更好，比如这个剪辑键盘就是他们官方出的，你只要记住所有的键位就能发挥出难以想象的剪辑速度。而且还有一点就是不像 Premiere 需要经常的预加载，达芬奇剪视频真的非常的丝滑，尤其是对于各种素材解码非常迅速，色彩管理也很优秀，导进来的素材基本上都能给你还原成一个基础的画面来帮助你剪辑，这都是我非常享受达芬奇剪辑的地方。但是如果要说达芬奇的缺点，我觉得最底层的问题是达芬奇非常不适合多层叠剪辑，比如像这样你需要覆盖好几层的机位还有好几层的花字，达芬奇这时候它就播不动了，刚才的流畅感它一下子就消失了。在动态效果还有花字这一方面， Premiere 对达芬奇是完爆的一个水平。所以你会发现我们影视飓风的片子甚至因为这些问题出现了很多风格上的转变，比如说我们很少有堆叠很多的花字，那如果你未来职业方向是综艺，我现在就可以说你基本上可以直接抛弃达芬奇了。如果你的方向是广告剪辑兼一些调色，那达芬奇还是有它的用武之地的。所以讲到这里，我觉得我们差不多可以给你一个总结了。如果你想做自媒体，从头到尾完成一个视频或者一个小型的团队，我觉得几乎不用犹豫，2025年选 Premiere 是很合适的。那如果你是个中型团队，像我们这样有一整套流程有专门岗位的人来对应每一步的环节，那达芬奇协作能力我觉得是非常优秀的。那如果量级再往上大一个级别，你需要用到几个 PB 这种工程量，那我可以说达芬奇目前的引擎基本上是支撑不了这种项目的。但是 Premiere 验证下来确实是可以的，我们在 MrBeast 团队那边看到他们用 Premiere 剪上千个机位的综艺，而且可以异地协作，只要氪金氪的多一点，那的的确确 Premiere 在这方面是更有优势的。所以讲到这里，虽说不是很愿意承认，但是吧，你是专门选达芬奇的理由的，今天来看似乎只有调色和协作以及极少数的 AI 功能。那虽然现在我们没有后悔我们选了达芬奇，做视频的产能也还不错，但是如果让我回到7年前，我先知道 Premiere 会这样发展的话，我会不会切换成达芬奇呢？不会的，因为 Premiere 的尺寸代码我实在受不了，这个播视频卡真的不行。但是这是我的观点，云飞他们过得还是不错的。所以希望这个视频能对你有些帮助，软件当然是辅助，但是好的工具一定能够帮助你更好的来落地你的创意。所以2025年你会选择哪个阵营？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的话，也请给我们点赞和3连转发，也可以转发给你想要学剪辑软件的朋友，也许能帮到他们。那么我们下次再见。